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昨天晚间美股下跌了0.51%，我们看到美股结束收盘时间是在凌晨4点，然后我们看到比特币出现了一个快速的下跌，在小时线级别上我们看到了一个凌晨5点，也就是美股收盘之后的一个快速下杀啊，这个下杀呢接近了前低，我们看前低是24581，那么当前的低点准确来说是在25280，然后资本市场快速把这个盘面拉升上去，造成了早盘的一路拉升之后，到了现在晚间19点17分啊，继续开始了它的一个震荡。整体来说呢，从8月18日到23日，也就是今天整整5天时间，比特币都处在一个在26000点到25000点之间的一个区间震荡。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依然是围绕美股的方向做一个多空的选择，至今没有做出一个最终的一个抉择。那么我认为美股走出了一个日线级别下跌息油之后，是有机会出现一个小线级别反弹的，但这里面小线级别反弹完成之后，又重新回到下跌区间，造成了美股在事实上做出了一个围绕34500到34300点的一个区间震荡，这样的震荡让比特币在当前行情当中没有办法选择方向，然后我们把时间级别调整到4小时级别，就可以非常清楚的看到是一个箱体的震荡。我认为震荡完成之后是有机会，如果能够在25000美金撑住的话，会回补到28000美金整体来说它是一个围绕前面行情当中波谷连线22年9月份至今的一个波谷连线构成的一个支撑，同时呢也是23年4到6月份波峰连线和波谷连线构成的一个3条线构成的一个支撑区间。这条支撑区间呢是在25000美金，到达这里之后呢，比特币完成了一轮日线级别下跌息油，到达了日线级别下跌息油的一个目标点位和支撑位，是容易做出一个回补的。同时呢，我们可以看到6月中旬到6月底的这波拉升，同当前行情的这波下跌形成了一个方向相反的一个回补结构。也就是说，目前的下跌主要是针对6月中下旬的上涨做的低轮回补。如果25000美金能够支撑得住的话，那它会做出一个区间震荡，最终呢在10月份以后做出一个方向性的选择。当然这波行情很多人担心的是，目前在周线级别的这个角度上，多空特别是在空头方向上将多头方向上的悟空阳线悟空阳线斩杀掉之后，是有机会走出继续的一个周线级别的下跌息油的。这种情况要注意的是25000点这个支撑位能否支撑得住如果美股出现持续下行没有撑住的话，那比特币势必会受到影响。但我更多的是偏向于多头，原因是美股在完成这轮行情之后，我们看到出现了一个突破34000点，而34000点呢是由4次的22年年底至今4次的等位置波峰，位于34000点的等位置波峰做出了一个突破。所以呢，本轮行情对于道指来说，日线级别下跌息油完成之后，我认为它仅仅是一个回踩并且呢，这波回踩更多的是因为消息面的因素。这个消息面指的是美国要加息，有了这个加息的预期所以呢，美股出现了日线级别的调整，影响到了比特币，但是我认为有可能会止跌于25000美金，最终呢会重新启动它的牛市行情。因为我们知道现在是2023年8月23日，2025年呢一定是会是一个牛市，而在当前的行情当中，它要不断建立底部，所以呢，未来多头的机会一定会大于空头。然后今天 BNB 在日线级别上出现了一根阳线截止目前是一个1.85%的阳线。但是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我仍然认为 BNB 是一个非常弱势的结构。它的这轮弱势呢，我们在周线级别就可以看到周线级别在6月5日的这周走出了一个标志性的悟空阴线。悟空阴线走出来之后，上周走8节阴线，那么本周它即将走出沙僧阴线和唐僧阴线。注意这是一个周线级别的下跌，所以呢，在这轮行情当中，目前是一个沙僧阴线的一个位置。那么在日线级别上，本轮已经完成了一个日线级别下跌息油之后，在这里它做的一个动作就是一个小线级别的反弹而已。小线级别反弹过程当中，我们在
23日，也就是今天凌晨2点看到了它的一个悟空阳线，悟空阳线合并 K 线之后，上方有八节阳线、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然后小日线级别呢，刚好在目前打到了小日线级别144均线和169均线啊，也就是说在218和214这个位置上是存在重要压力的，同时呢，也是前面形成了一个筹码密集区啊，在下跌过程当中形成了一个筹码密集区，所以呢，到达这里之后是一个布局空单的位置。同时呢，我们在最近这几天的行情分析当中给出了周线级别上 ，BNB 已经跌破了220美金一个非常重要的关卡。这一关卡的跌破呢，意味着下跌的空间将被打开，在220美金和50美金这样的一个区间，我们认为可能会进行回补，回补的目标点位呢是在100美金附近。同时呢，今天我们看到了一则消息说是媒体有报道说，BNB 是要为了给俄罗斯洗钱，我不认为它是给俄罗斯洗钱，但是媒体既然这么炒作让 BNB 的风险在这一时间段伴随媒体的声音最终呢放大了。同时呢，在技术角度这块来看，我认为回补到100美金是有非常大概率的。然后我们实时的多空数据上显示，目前在4小时级别的多头仅有5个币种，而且这5个币种都是非常不常见的山寨币除了 BLZ 最近一段时间还表现的比较强势，其他都是不常见的山寨币。所以呢，目前市场仍然是以空头为主起码是在比特币和很多主流币都在一个空头趋势，还没有走出一个至少是4小时级别的多头信号。那么目前最重要的支撑对于比特币来说仍然是25000美金，25000美金没有出现标志性的4小时级别大阳线之前，仍然是以空头为主要方向。同时呢，我们看到热门币种来说 ，YJJ 这是我们之前做过一波行情的，同时呢，也是在高位逃顶的币种。我们看它就是有一个标志性的东西就在这里面，4小时级别144均线、169均线被跌破了，然后我们把时间级别调整到小日线级别，小日线级别它的底库的这个位置就在0.2美金如果跌破的话将进入到它的一个价值发现区。我们认为它的价值发现区呢，是以日线级别144均线和169均线构成的一个这个中心线为划分的如果能够回到价值区间的话，有一定投资价值。目前呢，价格还相对来说比较高。在日线级别上，我们看到悟空阴线、八节阴线组、沙僧阴线和唐僧阴线走完之后，目前呢，它又走出来一个新的悟空阴线，并且来回震荡，都是围绕这根悟空阴线做出的干扰性动作，也叫妖怪 K 线。那下方呢，就有可能走出下一轮日线级别的下跌修。所以呢，我们认为0.15到0.2这样的一个区间是对于 YJJ 来说的一个黄金坑。同时呢，今天也有粉丝问我 UNI 重新跌到5美金下方，那么我们可以看到5.5美金下方 UNI 就进入到了黄金坑，目前它处在一个绝对的一个安全区域4.6美金的 UNI 非常具有投资价值，因为我们看到从22年8月至今一直存在一个位于5.5美金的一个这个价值发现带这条发现带一旦被跌破的话，就进入黄金区间，所以呢，对于 UNI 来说，当前价格非常值得入手那么UNI 我们看 DEX 交易所链上可以发现，它是占比85%的去中心化交易所这个去中心化交易所它占比最大，所以呢，它目前的价格远远偏离价值，远远低于价值。未来呢，我认为 UNI 会涨到100美金上方，所以呢，4.6美金跌破了5.5美金，当前价格4.6美金的 UNI 非常有价值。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感谢大家，再见。